给越南老丈人家里买了一台咱们中国的国产洗衣机。今天小宋和秋秋来中国拿洗衣机，顺便买一点这个调料啊。最近这2个月在越南吃的是清汤寡水的，回去做一点有味道的菜吃。大家好，我是小宋，这是小宋老婆秋秋，她是越南人。大家好，我是越南秋秋，今天来到中国了。我是四川巴中人。我们早上6点钟就来坐车，坐的这个车子。这个车子就是从秋秋他们那里到中越边境的这个中巴车，类似于咱们小的时候那种中巴车。外面的风景，这个就是越南的高速路。一般都没有什么栏杆的，外面的这个车子是人货混装，什么都有。坐在这个车子上，感觉这个车好重啊，两边不平衡。就是在这里，这里是老街的火车站。这边就是越南的海关大楼，对面就是咱们中国河口那两栋高楼哈，中国河口。这里就是越南老街的这个县城。咱们现在出发过海关。这就咱们的伞。我们的护照呢？你的身份证？这里。拿出来，对，咱们。在这里了。OK。也可以走啦。对，这里就是这个，我们从这里出去啊，这里出去到中国了。这里是中越大桥，一半桥是中国的，一半桥是咱们越南的。咱们现在在这个是走的越南，我们要走快一点，太晒了就。现在这个海关大楼还没有开通啊。这里就是越南人去拉货啊，他们拉一次货应该能赚20-30块钱哈。50米都有。50米都有。快来中国了，可以。这是中间哈，这里是中间。对，中国。今天我是去中国，来中国都很开心。中国欢迎秋秋吗？秋秋，你可以读这个吗？前面。我可以，好像可以啊。中华人民共和国河口口岸。对。河口。对，中国河口，对，可以。中华人民共和国河口口岸。好大啊！这个现在修了，好大啊！对。不得了啊，好好看。不得了。这么好看。走吧，太晒了，咱们走吧。咱们中国人不排队，秋秋还在排队，小宋已经出来半个小时了，还在这里等秋秋。这里是扬子牌的这个洗衣机。今天本来说找人拉过去，刚好太不巧，太不幸运了啊！今天咱们过来这个海关这种人拉的这种不行，必须要走到这个公路口岸才可以。就等2天，他说后天可以啊。现在只有先放在这里，明天这个找人过来拉。这么大？对。还比我大。这个洗衣机还是可以啊。这个爸爸看到很开心。咱们拿完洗衣机，现在回到越南了。明天，后天过2天，这个洗衣机就发到咱们家里去，给爸爸妈妈，一个惊喜。视频就进入到这里了，感谢各位姐的观看，然后咱们点赞，拜拜。今天和越南媳妇就要回越南了，小宋的爸爸妈妈知道我们今天早上就要走，我妈也是一早起来就做了这么多好吃的，让我们吃饱一点啊。我们辛苦了，一直早上起来做饭给我们，就是怕我们一路回去，因为也是长时间，怕我们饿。爸妈确实说你们辛苦了啊，没，多吃点，妈妈也是多吃一点，多吃点。你路上有时你想不一定就吃得到东西吧？多吃点哈。好吃吧？合你的胃。很好吃，因为现在我都是喜欢的。爸爸说合不合你的胃口？吃饱了啊，下面。很合适。我来中国吃都胖了几斤了。吃饱了吗？我吃饱了，今天吃好吃。准备收东西，我们出发。一回去就不能吃酸菜了。我们拿东西下去吧，走吧。这也不早了，
到那边的可能是下午晚上了。每次来中国都这么开心，回去都舍不得，都这么就觉得差什么的。因为来中国，每次来中国都每个人都对我一路走来都是关心，对我很好，都这么善良，这么热情欢迎我来。回去都是问我一路走来要注意安全，来这里爸爸妈妈都对我很好，像自己的女儿一样。真的是回去就成为了回去。走吧，我们收东西吧，收东西走。姐姐打电话我们准备啊，走吧，走吧走。姐姐，我们回去了。哦。下次回巴中的时候先来我们这里哈。好，下次我们回来再过来看一下啊，是不是我们有点忙，所以要回去了啊？好的，反正下次过来的时候就先来我们这里，好不好？好，那我们回去了啊，姐姐再注意安全啊，注意身体啊。开车慢点啊，开车慢点，你们。好的，姐姐。好。还有没？还有。人的衣服，这个饭后是要切了这个上那个它会。我这个想在中，这个想在中上，这全是肉质的。对，都是肉口瓜子是吧？两个都中。英国不得难的难，经过讲，经过很。你看那小孩，你待会儿去买点买个东西，买点肉来往那放。我们东西装好了，准备出发了。每次反正回去都是这些东西啊。对，我们准备太多东西了。走，我们准备走了吧，好吧？爸爸妈妈在家注意身体啊。来走。我来拿，爸妈给很多红包了，我不拿。妈妈又准备了红包给秋秋啊。你们也是辛苦，然后也是回来就这么身体不好，我不要。你知道我们就行了。妈妈说，记住我们就行，知道我们就可以了。去吧。不要嘛。就拿着。我谢谢了，但是这个我还给你好不好？我不要，好不好？那可不行哈，快点。行，拿着。我生气了，怪不得我是生气了。谢谢我妈妈的努力，真的是听我回来这么靠过我们了。太多了。爸爸早就想说，准备好了的。说走的时候、来的时候都要有红包嘛。虽然也不是多少，就是只是心意。我回来是给几次红包了。没事。爸爸妈妈，我们也是回去了，然后爸爸妈妈是注意身体好。所以说这个都开车路上慢一点，然后妈妈放心，千万要注意安全，知道呗？小松在这边很安全，爸爸放心啊，不要担心。所以回去了，像小松啊，或者你都要帮爸爸妈妈做点事，不要光闲着，对吧？我这样说啊，我自个儿因为叫顾全员大家还照顾小家，知道吧？我说的是。听到没有？有任何事都相互商量，知道不？不能一意孤行了。知道。对。首先对岳父他们好，听见没有？相互理解。作为男人多干着活没事儿，老闲着也不好，是吧？对。当做就做点嘛。知道。没事，妈妈放心啊。过去这力量把他们家房子改善，听见没有？这力量，有些是儿啊，知道不？换位思考，对吧？父母都不容易，年纪都大了。我会尽自己最大力量。有你这句话，我就我会知道。我随时告诉你，尽其力量帮他们家里，是吧？听话懂事，有事相互商量，知道吧？好。不要在那边老闲着。然后我知道。一个男人是吧？多做点没事。好了，妈，我们走了吧？爸妈，我们走了啊。这样注意身体啊。准备了吃的是吧？别想吃小吃吧。放前面是吧？好。那个放在前面，都是吃的。多点。谢谢妈妈。反正一定注意安全啊。我们的证件再看一下，全部结婚证、护照，然后我的身份证都在啊。好，我都在我再看一次。看一下。我是谢谢爸爸妈妈不用，但是我还是留着给爸爸，因为爸爸妈妈去上班也不这么容易，也是辛苦，然后身体也不这么，我们还年轻，我们可以帮忙。没多少，装着。我太多了，我不收，这样我不能收。我这样拿出来肯定我不会收，你懂吗？
真的。就拿着吧，拿着吧，爸爸也是心意吧，拿着。啊，又没多的，就养了你一个。其实不好意思了。没事。爸爸妈妈舍不得我们走就跟我们到下面来了。啊。一路顺风，听没有？你们在屋里注意身体，听没有？爸爸也是，妈也是，身体那么差。晓得。有什么事儿你们俩相互商量，知道不？不能不一句，知道没有？你好的。晓得，那我们走了吧？我们走了嘛。反正你们要在外面上班了，我们过年再说。过年2天那个，回来的去把那就是哪天去把护照办了。过年之后我们那个在那边去啊，回来的。那就这么些啊。走了，我们出发走了。现在我们准备出发了，真的太想念中国了。在中国真的什么都很好，中国又先进又发达，最重要就是中国人非常的热情，非常的善良，让我是一个外国人来中国是做中国媳妇，感受到家庭的暖和，感受到有人这么关心我。现在我来中国时间不长也不久，但是大家对我非常的关心，对我非常的欢迎。我真的在中国，我觉得就像我的家一样。我们现在上高速路了，到中山线，我们以后有机会再回去，因为就要回去帮忙爸爸妈妈了。真的太想念中国了。朋友们好，我是小松。朋友们好，我是中国媳妇秋秋。今天小松又带秋秋来咱们云南河口了，我们来这边办点事情。秋秋家里离这个河口也很近啊，200多公里，坐车5个小时。我们刚刚才到这个地方，现在我们出发，又准备去中国了啊。我们顺利过口岸，现在这边好像又热起来了哈，太热了，还有这么多人拉货。现在好像河口这边啊，越来越这个热闹了啊。快过年了，他们都是拉的这些年货，你看，这些都是空箱子，前面过去的，这边回来的都是拉的是什么一些零食啊，什么吃的啊、衣服啊、鞋子之类的啊。哇，今天人太多了，等一下肯定就过来的时候，我肯定要排队1个小时以上才可以过去的。但是没事，只要可以来中国，有排队多久都可以，都开心的。每次去中国其实都很开心。我们今年走了很多次这个口岸，这个桥，每一次走到这个地方，其实他都喜欢拍照，然后拿到他们朋友圈里面去秀啊。你拍好了吗？这个什么时候回？我走不过去。我也不知道，好像今年应该元旦节应该可以，不知道元旦节可不可以啊？之前说的国庆节。这会儿人很多啊，要排队很久，估计。每一次秋秋来中国都要排队，咱们中国人不排队，现在人越来越多了。哇，我们刚出来，这边还是这么多人拉货啊！每次走到河口，都能看到这样的景象。太多人了。我们还是打车吧。不，我们去打什么？我们去骑好人，因为骑好人减2块，但是打车要10块。骑好人，每次秋秋来到河口啊，那个时候给他认识的时候，他舍不得花7、8块钱去打出租车，都要骑这个好人。好人就是共享电动车。舅舅刚发了一个在朋友圈，才放在越南的网的脸书。舅舅的朋友过来说：“你去中国这么方便啊，这么快，我好羡慕你啊！你每次可以是随意去中国，去出国的，这么快，就是这么容易啊！”原来有很多人在我的村里面，他们说：“舅舅你在哪里学中文？你怎么学这么快啊？把中文的半个月就把半年就把中文学好了。”他们也想给他们的孩子学了中文。我们都知道中国是一个好的国家，如果把中文学好了，工资去上班，工资的有一个工作很好，也是工资也挺高的。
和我们的武术孩子，和我们那里的人，他们都想学中文的，和我们那里的一直找我，让我教他们的孩子学中文。和昨天我的那里，他们就是在大学学的中文嘛，他们问我，啾啾姐，你的中文这么好，我很羡慕你啊，什么时候我才把中文学好，跟你一样啊？你可以教我一下吗？他们都是让我放一个，就是几个人的一起学中文的。他说我有什么经验可以教他们的，他们都让我都找我教他们的孩子。但是我觉得我自己的中文没有达到那个可以教他们的，我只会一点的沟通交流一下，因为我都没有学高中，都没有什么证的，所以我只是最大的知道的什么都是教他们一下吧。现在就在做，这里就是中国与南河口，我的后面就是越南了。今天我刚刷到一个新闻，说我们现在越南的学校全部小学8岁以上就可以学中文了。现在哪个学校都有的中文课了，我听到我好开心啊，好开心！以后我回越南可以跟他们小孩沟通交流的中文了。我也希望越南人可以把中文学好，我也希望全世界和我们越南都把中文学好，因为中国很好。昨天我去接宝的时候，是我的表弟，他在我家的，我去接他在学校，是我的老学校。我见到我的旧老师，他以前就是教我是英文的，他知道我的家条件不好，所以是我没有去学高中，也没有去学的大学。然后他知道我去学的中文，他说我秋秋你太厉害了，你可以半年就把中文学好了，你加油！以后我们家里的学校学生都学中文了。然后我听到我真的老师是，那我也是没有学高中，没有学大学，但是我很爱中国，我很爱中国，很爱中文的，所以我都把中文学好。现在也没有这么好，但是我努力把中文学好，以后回来可以，比方说学生还是我的妹妹的，她不会中文，我都可以教他们一点点的。我们越南人以后都会说中文了，中越友好。我爱中国。在中国给越南老丈人丈母娘买过年衣服是什么样的体验？大家好，我是小松。大家好，我是中国媳妇秋秋。旁边是小松的三姨子啊。今天和三姨子还有我的老婆一起去给老丈人选衣服啊。老丈人穿的衣服很旧，现在越南也冷了嘛，从来都舍不得自己去买2件新衣服。今天我们给他安排上。不用，爸爸妈妈有衣服了。他们那个衣服太薄了，现在越南啊也冷起来了，就十几度。爸爸每天早上去打螺丝的时候，骑那个摩托车，穿的衣服太薄了。没事的，每次我来越南都是买很多的，我帮他们带很多东西，花那么多钱了。爸爸看到妈妈很心疼，爸爸很心疼，这个做浪费钱了。每次爸爸都说，无论买什么他都说浪费钱。但是我们作为晚辈啊，尽自己最大的这个孝心努力，让他们好一点，是不是？走吧，反正又不贵啊，咱们去买吧，没事，走吧。选个适合就可以了。和适合就可以了。对，姐姐的话，姐姐，你的衣服的话，明天休息吧，明天休息我们去那边买。不用。没事。我不用，我妈妈就可以了。走吧。爸爸妈妈就可以了。姐姐也是。关心我的家每个人都关心啊，太好了。姐姐也是太不容易嘛，我知道什么情况我都知道嘛，给姐姐说啊。我们再去买一点这个调料什么的，在超市里面买点吃的啊。我们还是去那个超市里面买，那个超市里面也有衣服，什么都有。我们不选太贵的，只要合适就可以了。对的，因为这个年你压力太大了，来我们家是改变我们很多了。没有，应该的。就像我爸爸昨天说的啊，你们家里建房，要我尽自己最大努力帮你们，你什么也不图，就为了你嘛。现在我的爸爸妈妈他是都是
是你买东西了吗？买太多昨了。天小宋的爸爸说，如果我们家盖房子的话，小宋要最大的努力帮助我们家。他说我们的爸爸是一个太好的人了，太善良了，没有人可以做我们的爸爸一样。对对。我也会尽自己最大的努力，让我们家里好起来。虽然我现在能力有限啊。谢谢小松，你太辛苦了，因为今年来了我的爸爸妈妈在那么久，帮我这个照顾爸爸妈妈很久了，因为我有小孩，我没有时间回家，照顾爸爸妈妈嘛。应该的，应该的。姐姐现在中文越来越好了啊。爸爸妈妈这个现在看好了，因为有你的关系很多了嘛。中国女婿真好，真好，因为现在爸爸妈妈越来越太喜欢你了。这些都是应该做的。是你善良，是你懂事的，是你好的。这样，你逛累了吗？我真累了。姐姐太爱小孩了，进商场的第一时间就是给小孩看衣服。哇，小孩的衣服太好看了。哎，这个好看，看一下嘛。这个是不是很火在抖音？因为这个抖音非常的火，还有一种那个，现在我们越南网上几乎都是这样的衣服了。军大衣还有。对，军大衣。你说什么？不是没有钱买羽绒服，是什么？对，要不要来一件？这个，要不要来一件？在网上买，在网上买可以选。在网上可以看。好看，这锅里也可以粘是吧？这个好看，这个我看很火。那给妈妈。还是给我。来个妹妹，来给你们看。对，我认听了什么跳舞蹈，这个好看。好看吗？这个。对。妈妈可以来一件。姐姐，你觉得哪个款式适合爸爸？我在想我也这。因为爸爸太小了，太瘦了，怎么？对，很不好找啊。爸爸太瘦了。你觉得呢？我觉得我们看一下吧。这个怎么样？这个怎么样？直接是这种也可以啊。这种啊？对，但是要小。这种太薄了，这种薄薄。不薄，你看。有这种啊。对。哎，这种也可以。对呀，薄了这里。哎，这好看。他穿应该可以。这个直接说这个过年照的很好看。过年啊。颜色这个比好看一点。这个是什么？这个的话就交给姐姐了啊，姐姐，因为你肯定比秋秋懂，比妹妹懂一点。我试一下，我可以这样拿试一下看怎么样。哎，你试一下。我试一下嘛。三姐试，姐姐试差不多。给你。有点长，大了，太大了。这个太大了啊。爸爸又矮又小，爸爸太瘦了。看阿姨那个手上，姐姐手上那个，看姐姐手上那个。这个是小的。你试这个，试一下。还有妈妈的衣服也我可以穿，肯定爸爸可以穿了。这个可以。这个可以。这个好看，刚好，这个刚好。这个刚好。因为爸爸很瘦。对，这个年轻了。爸爸穿很帅哥，看一下。拿回去给他。看凳子，姐姐看凳子。但是还喜欢这种，比这种好看。对，你要选好，主要是拿回去他要喜欢，他要穿，对不？他肯定要穿，他很喜欢，但是这个大。cái này cũng được mà. Được. 这个可以，因为里面还穿这个衣服贵一点嘛。也是。这个男人这个要穿大一点。可以。因为我是女人。那就把这个先包起来吧，先把这个拿起来。那你们觉得呢？我也觉得好看，我觉得这款式很好看，很年轻的，爸爸说很喜欢吧。这个也很厚啊，这个是加绒的，很厚。这里面是。可以，那拿着吧。这不要。差不多，就拿这个。这个比小啊，一样的，一样。这个好看啊。妈妈的话就要选年轻一点。对，这个好看。这个好看吗？这个颜色刚好，因为这个看就是不能这个颜色白，还是这个还好一点。对。这么好看。试一下，对，妈妈跟姐姐差不多，个子差不多。姐姐。你带点接近去也不是对了，因为我不会选，我不会选的。妈妈是穿。妈妈的话个子跟姐姐差不多。对。妈经常穿她的衣服的。哎，这个可以。哎呀，挺好看。可以吗？感觉。紧一点。我说不出来，感觉。大码的。大的。
菊花回去他喜不喜欢？好看，我们觉得的是羽绒的，保暖性很好。你们看嘛？对，这个可以，这个可以。好看，好看吗？好看呀。妈妈穿的话应该合适。对，那你知道吗？因为就是要长一点，是不是？他骑摩托车随时。嗯，是的。妈妈比我低，我很高了。妈妈比姐姐低，妈妈比姐姐矮。啊，对对对，矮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个很好看的。还是我们打电话问妈妈喜欢哪个吗？喜欢哪个款式？不行不行，不能打电话。打电话他，如果打电话的话，他不会让我们买。对对对对，他说他们舍不得买的。阿姨决定就可以了，珊姐。珊姐觉得可以就可以。对。啊，就这个吧，不行的话，因为姐姐一直穿上觉得可以。这个是很保暖的。嗯。这个是羽绒的。给他们保暖，这个两个都很保暖哦。嗯。姐姐，我们好像跟妈妈买的要好一点嘛，因为妈妈这个是羽绒的。这个是羽绒服的。嗯。爸爸会不会怎么样？爸爸会吃醋，就是爸爸因为爸爸选不了的。嗯。别的款因为爸爸太瘦了。爸爸不要好看还是不好看，对，爸爸只要保暖就可以了。那行吧，那咱们就决定了哈。好。妈妈肯定嘛，妈妈就拿这个好。嗯。我也觉得好，越看越好。太贵了。这个衣服那么好了，太感动你了。如果妈妈看，太感动了，太喜欢了。然后你从以前到这里，妈妈还没穿过这个衣服，太贵这样了。对，这么好的衣服，妈妈从来没穿过，这个太保暖了。不贵，应该的。太感动了，你怎么这么好？你太好了，对我们太好了。应该的。就咱们回去吧，现在。妈妈现在还没去到，我妈妈觉得太喜欢了，太感动了嘛。真好，反正我去走了。我们回店里去做饭吃吧。老丈人丈母娘的过年衣服准备好了哈，过2天我们就给他拿回去，给他们一个惊喜。视频就进入到这里，感谢哥哥姐的观看及支持，帮我们点点赞，点点关注，拜拜。哇，弟弟，妈妈说等这个鸭等太久了，等我们回来啊。其实我们也没去多少天，就回来了。妈妈。他说他弄妈妈啊，这个杯子。妈妈说哦，他弄妈妈手，妈妈，这个鸭弄妈妈手。没事。他太厉害了。哎，弟弟。nó tại vì nó qua nên phải mổ nó. 妈妈弟弟说他不听话。哦，这里怎么办？这个我拿回去。没事，等一下你。Năm ơi, cắt cành nó đi, có nó放 khỏe. 这里。Cắt cành nó đi, cắt cành làm gì? Bắt nó đi xong mình cắt nó đỡ gãy. Cắt cành á? Ý là bắt cái cành. Hai, cần để 2 người. À, Ui. Một mình con. Cắm cái điện lên cái chơi cho nó sáng, mình cắm điện lên. Một mình con làm được đấy. Không dãy được. Cầm vào đấy. 然后刚才让你套动不 Cái gì mà 了。 dây kiểu gì? 这就叫妈妈这样了。妈妈说哥哥，我知道。哇，弟弟。哎， Có thể bắp mạch rồi đó. 看病。弟弟说要看病。 Bắp mạch rồi đó. 姐姐会杀吗？没会。妈妈来这里吃了这么多鸭子。Xong rồi nghỉ đây ăn rất là nhiều vịt với ngan đấy là. Vì là bà mẹ nuôi để ăn thôi. Mama说妈妈养就吃， Thật không? 不用去外 Bắp 面 mạch 买 nó。lên này. chỉ có ăn ngô ăn chuối thóc。他说每天妈妈都拿玉米和秆树草给他吃。妈妈也是辛去苦了。摸好像赶去的， Này. 去买他们是给别的东西。这个鸭子很大，这个鸭子很大。 5、6公斤啊。嗯，它是今天鸭子吃火锅。啊。吃火锅啊！哇，弟弟，这个弟弟， Này. 哎，妈妈说什么？很重。 Đây à? 妈妈，这个鸭子很大，这个。 Nhưng mà con ăn to thế. Con nhất, con nhất rồi. Cái đàn là说最大。最大的鸭子。对，最大等你回来吃。哇。 Để dành lâu lắm rồi đấy. 妈妈说放很久了，等过你回来吃了。刚才弟弟刷的吗？还是？哦，妈妈跟弟弟一起刷嘛。哦，看看啊。啊。早就看他了啊。 Đây bây giờ bắp mạch phát là nó nổi mạch lên, cắt một phát là được. 弟弟说弟弟看病很厉害。
Đi cầm cái chậu vào đây. Cái chậu ngoài cả. Con này thì phải cầm gần 4 cân. 老妹，明天去学校要不要我跟妹妹一起，姐姐一起，我们一起去学校？ đi học nè, con bảo con đi cùng không? Mai Không đi phải tới đâu? mai mới ra để Tối mai về mua mà. vở với đặt quần áo với nhận trường thôi. 弟弟说明天就过来，母爱的安听课徽的学校就是去看他的学和他去买衣服的他的学校，然后他去看他的房子，然后晚上回来。晚上才回来啊，妈妈也去。要不要我陪弟弟去？ Lấy chỗ này cái thùng này. Bích. Mẹ đi ra cầm cái chậu trắng đi à? Này này. Không cái chậu. Chậu trắng. Chỗ trắng làm gì? 这是三姐刚刚去拿的哈，三姐。哇，姐姐也勤快，在这里弄这个。三姐哈，三姐这辆摩托车，2个 W， 贷款买的。弟弟， Còn một phát này thì không đi gọi là lúa này đi không? 哇，弟弟，嗯， Rồi. 哎， Nó chết luôn rồi. 弟弟厉害， Đấy rồi. 哎。 Bye bye. 弟弟，姐姐，弟弟杀鸭子是不是有一手？对呀。这也是弟弟。只要一手，弟弟杀鸭子很厉害。只要一手，小心这个很烫。我知道，那妹小心啊！弟弟杀鸭子很厉害，姐姐，弟弟杀鸭子很厉害，真的。弟弟和爸爸，爸爸也厉害，妈妈。大姐厉害。大姐，我知道看那个。哇，不会，你看不会的。 没事。没事。哇，这个鸭子好大。很大。嗯。这是放也养很久了。也是那妹明天就去看新学校，也是庆祝一下啊。庆祝一下。妈妈养的鸭子。还好咱们回来了，咱们不回来，妈妈还不会吃啊。对，上次妈妈还说等我们回来吃啊。妈妈一直说等我们回来吃。对。阿妹，妈妈一直说等我们回来吃。 Nhưng mà là con ngan này mẹ bảo đợi ta về ngan. Đúng rồi. Đi说对了。对，有点辛苦。 Em mà không được ăn này này. 弟弟说弟弟妈妈不让弟弟吃。不让弟弟吃。好，那么也空单喽。是吧？弟弟说讨空单喽。讨空单喽。妹，要不要我小松帮弟弟？小松来。OK。不 OK。为什么？ Bạn. 没事，弟弟很厉害。弟弟真的，妈妈弄，弟弟都不让妈妈弄，弟弟真的是太懂事了。老妹，明天必须奖励弟弟一个东西啊。OK。Mới qua gì? 11 Pro Max. 他要iPhone 15 Pro Max 啊！爸爸，弟弟要iPhone 15 Pro Max。弟弟，小松来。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观看。30度的天，越南3亿节出租屋没有空调，没有电风扇，中国妹夫安排中国制造空调扇。老公，我们去看你见一下吧，姐姐被生病了，昨天感冒，然后今天都没要请假了。什么情况？她就是有可能天气太热了，她就被感冒了。姐现在在巴萨还是在这个出租屋里面？姐在出租里面。让我们去看一下她。走，给姐姐打个电话，问她吃饭没有，我们带着吃的要过去给她一遍。我会打电话给她。姐姐，我刚才打电话给姐姐，姐姐说姐姐吃了，我们想要去来看姐姐的回忆。这边就是越南老街省啊，省城，离我们云南河口就几百米的距离，一河之隔，但是差距很大。这边的话都是3、4层的自间房。哇，沈兄，这里还有婚礼现场啊，还有喜字，跟我们的一模一样。
3节的出租屋就在这个小巷子里面，小巷子的第一间就是这间哈。前面还有一间是老板娘的。这样，阿玉，这里面一看就是很闷。姐姐，你还没起来？没事吧？好一点没有？啊？前天就感冒了啊。啊。吃饭了吗？你确定？吃了几天？哦，好闷啊！这里面老板不是说安空调吗？为什么还没安啊？这里面这个温度好高啊，至少得37、8度了。啊，这个也不打开，这个打开其实作用不大，这里面本来就是封闭的。是的，他说安空调，但是如果我住1年，但是他才给我帮我弄空调的，但是我说我请这2个月我没差了。姐姐，我去给你买个空调3把去。不要买了。站了3分钟，满头大汗。上次说给你换房间，你也不换。不要换了，因为我很差了。上一次出租屋房间里面太热了，老板说夏天来了就安空调，已经夏天来了这么久了，来了半个月了还没有安。我们现在去河科那边给姐姐买空调扇。好，我们现在去。对，现在去走。但是现在是拉货，好像不能过了。我带应该没问题吧？你带也不行，你带过我们海关也不行。确定？现在我那天不是我们排队吗？然后盖上去，然后我看他拉一点东西都不能拉的，现在很严的。那我们就在老街这边买吧，买我们中国制造好不好？对，我们在老街去看一下，不管是现在我们去买，然后就拿不过去也很麻烦。以前好像可以，但是现在不行了。那行，等我们从河沟买过来也是太热了，因为现在没有这个不行。我们现在赶紧去。就是我们在老街买这个电风扇也是中国的驾照的，因为在老街什么东西中国的东西都可以买到的。这里还有正宗中国四川菜，哪天我们一起去吃一下，看怎么样，正不正宗？好，可以啊。这里卖电风扇的，问一下。没有中国的，这好像都是。这有啊。这个这个用电可以，没有用电，没有用4个小时都可以用的。这个电风扇。这个很凉快，这个像空调一样。这个是我们那里的吗？对，是我们那里，你全部。确定。这个包点。还有那点了，图。1triệu tiền Việt Nam。1兆。你这个要1兆。哦。这个。太坑了哈。外面那种要便宜一点的是吧？这个是250是吧？对，这个是250。我感觉这个跟里面那个300的没有一点区别，感觉。250的话就相当于是70多。有可能是中国的东西就贵，因为拉过来很不容易。也是啊，应该肯定要赚钱是吧？那不行，我就拿那个吧。全是我们中国制造。这个是加热器，这个热的。不行，我们就拿这个吧。这个也。这个和这个一样，这个一样的。cái đấy không mắc cái đâu. Mắc thua cái này. 这个 cái này thì trang trí cho đẹp thôi. 这个不比这个凉快。这个凉快。cái này mắc hơn. 这个可以便宜一点。这个便宜一点，便宜多少这个？900. 900. Thì nó có cả ắc quy để tiết điện, nên là mất điện thì chạy thêm 4 tiếng nữa. 如果这个没有电，ắc quy này là này. 可以随便看这个。哦。你问他这个还能再便宜吗？再便宜就拿一个。Còn xong bán nhà được. Rẻ quá mà bán được nhập vào đã 900 rồi đấy, không có dối đâu. 他什么？ nhập vào 900 đấy. 900不便宜了。 nhập vào đó đấy. 900相当于270。啊。老户买的电风扇。这个可以，就像太阳灯一样，就可以充电，那不行，就拿这个吧。这个很凉快，跟空调一样，这个。老板800好不好？这个可以。800可以啊。OK， 龙了，干杯，谢谢。要讲价，800的话就相当于是240，
真的。人家说的了，人说今年的到年的呢，到年的9号就是最大。这个确实很凉快，这个。对，就比那个外面的250是我们的就是电饭煲，但是这个很凉快。因为số này bấm số nhỏ nhất này, bấm to nhất là bấm trên, số cộng này, cái này là trừ đúng không? Đấy. 也没有办法，因为越南这边卖东西都比我们那卖的很贵啊。现在自己拿东西也不方便过来。哦，老板跟我们说，如果房间停电都可以啊。对，这个是不用电，就不用用电，充电的排队用啊。很好，这个。这个好用啊！我第一次看到这个，不用充电都可以用啊。凉快。因为老板，这是我们中国拿过来的吗？这个来挂中国龙骨。中国。对，中国。上面写的好像是。bán lỗ đấy. Ôi, lão bạn xua máy cho tôi. Bán lỗ mà không lỗ đâu. Đây này, đây, để thử nhá. 亏了，不可能卖给我们是吧？ Đấy. Đấy. 哦，小心，OK。 穿了球，我们就拿这个吧。thôi trả lại cái này đi. 走，我们就拿这个。对。对，太麻烦了，因为等着急用啊，按的话按半天拿回去。这个可以走到哪里吹到哪里，对，现在都可以吹。对，这里可以开了。这个是如果是以后姐姐去中国，就是排队太久可以拿这一。如果以前我跟姐姐上班排队了5、6个小时，用这个很好。耶。这个你们买电风扇啊？对，空调扇，这个很凉快。对，很凉快，特别很凉快的。没有电就可以充，这里停电都可以吹，不想。mất điện cũng thể dùng được 4 tiếng。真的。姐姐好电没有？哇哦，这个好凉快哦！这个不一样，这个电风扇它是在空调扇。哦。而且看没有，它没有插电。我不会用，也不会用。这个大，这个小，这个宽，就是你在那里睡觉你都可以。对，我说你上去睡觉啊，没有这么长的线你都可以，没有这么长线不用插头都可以。用这个都可以，很好的，太好了。这个你们买的真的不好意思了，因为你们每个人都是关心我们全家了。没有，这个小事情节啊。因为我小问题你都关心的嘛。我估计你感冒可能是前天感冒，就是这里睡觉，然后热感冒，知道吧？我不会说什么了，你看好了。没有，应该的啊。这个真的很凉快啊。这个很好的。我现在这个开起来还有灯啊！我也是第一次见这样的电风扇。它这个比普通的要凉快很多。如果是没有电，我可以用这个吗？可以。真的。用了4个小时都没事的，没电4个小时都没事的。这个太好了。马上可以马上去，你现在不能充电了，马上去。这个我住这里这个2个月，然后我回家了，这个电风扇肯定要带回家。这个你们是买多少钱啊？不贵姐。200块钱。不贵姐。但是这个它很凉快，这很凉快。但是它在这个在我们那里，说实话肯定卖不了这么贵的，就是100多块钱，因为拿回来的。别人要赚钱嘛。就是中国人差不多150人民币吧。本来开始我想去那边买，但是不方便拿过来。这个以后我们姐姐就是回家，我们带回来给爸爸妈妈用。对，可以。爸爸用不了空调，用飞费，太冷了吧？也可以啊。这个很合适爸爸。小聪的3姨子一个人养小孩，那么的节约，这么热的天，电风扇都舍不得买一个。感谢朋友们的观看，帮我点点赞，点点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